老公啊，再有20多天过年了，你看咱爸妈种的这些菜，这菜种的真好啊！我感觉都吃不完了哟。吃不完也得吃，反正不能带走啊。啊，是嘞，还有2只鸡嘞，怎么办？要不然杀你这鸡煮火锅呀，涮菜吃。也行。那我再买点牛肉。可以啊，让咱爸杀鸡吧。行，让咱爸杀鸡。啊，我去摘菜，咱去摘菜吧，姐姐。去吧。啊，走。爸，你去把那个鸡给抓了宰了吧。行，我去买牛肉去，行吗？行，我去扒去。好。这菜长得真好呀，舅舅你想吃哪个？我要盐碎。你要盐碎啊？妈给你摘盐碎。你吃吗？啊。谢谢。你要吃哪个？这个啊，给拿一点来。对不对？这椰子的。吃饭啦！小小，2个下酒菜，加入小嫩鸡，哇，好吃。椰子鸡，看好不好吃？好。这个汤给它舀的凉下来。来汤了，来汤了。你手看你搁这整的我不好弄啊。不要，这个太嫩了。